在零下10几度的极圈森林里，蜗居在庇护所中露营是一种什么样的体验？周围的一切都掩盖在白雪之下，仿佛回到了冰河世纪。虽然搭建的庇护所看着是一副四处漏风的样子，但有着篝火堆的加持，男人依旧能够生存得很好。暴雪过后的艾欧尼亚已是白茫茫的一片，而就是在这种极端环境下，广志毅然决然地闯入这片林区，准备来一场说走就走的露营之旅。地点他选在这块空旷的空地，随后他拿着手锯来到附近的丛林里，这里有许多被积雪压垮的大树，只需耗费一点力气切割，便可以将其扛回营地，架在一旁的石块上，用于充当庇护所的主要承重框架。考虑到自己将在这里度过2天2夜，对于庇护所的搭建他格外上心。为了应对接下来的恶劣天气，在搭建屋顶领条前，还需在承重框架上劈砍出口槽，从而确保它们不会出现滚动。随着棚顶领条框架全部完善，广志将收集来的松树枝铺设在地面上，隔绝地面寒气的同时，也能增加晚上睡觉的舒适度。至于屋顶的密封，他也采用相同的办法铺设，把松树枝依次交叠平铺在屋顶上，这样能有效阻挡雪花飘进屋内。只要不是下雨天，屋内就不会进入一丝雨水。待他用雪松树枝将棚顶覆盖严实，就这成品效果还是很不错的。刚好此时天色也逐渐暗了下来，广志铺好晚上睡觉的床垫，独自依靠在庇护所中，吃点小零食垫垫肚子，直至天色完全黑下来。他去周边收集来一块平整的石板，把它安置在门前1米处，用于充当隔绝地面的基座，这样就可以防止火堆燃烧时融化积雪，从而导致火堆熄灭。待火堆逐渐燃烧的旺盛，广志围坐在火堆前，缓解自己已经冻得麻木的双脚。期间他还煮了一顿简单的晚餐饱腹。等身体得到补充，他从包中拿出前段时间狩猎得到的兽皮，这将为他今晚的挑战增添一份保障。隔天一早，天微微亮，森林再次飘落起了雪花。广志缓缓从睡梦中醒来，从他伸懒腰的姿态不难看出，昨晚睡得还算舒服。不过为了让自己居住得更好，起床的第一件事便是切割一些木头，给庇护所进行一个最终的升级。他把木头依次斜靠在庇护所侧边，打造出墙体框架。完事后，按照前面相同的办法，用雪松树枝进行密封铺设，使庇护所内部的空间变得更加密闭，这样可以有效地增强庇护所的饱满效果。最终经过他里3层外3层的铺设，至此这间极寒露营庇护所就算彻底封设好。不过要想自己晚上能睡个好觉，只做这些还远远不够。于是广志将门前的石板给刨出，将它立在地面上充当挡风墙，同时篝火堆燃烧时的热量也会通过石板反射进庇护所中，从而达到保暖的效果。为了庆祝庇护所的完美竣工，广志拿出仅有的几片五花肉，放在锅中小火慢煎出油脂，随后搭配着牛肉碎一起煎炒，期间再撒上少许调味料，不出片刻时间就能吃上这蛋白质满满的一餐。吃饱后，他给火堆添置了更多的干柴，以保证火堆能够燃烧得更久，好让自己睡得更加舒适一些。转眼来到第2天早上，由于昨晚持续不断的降雪，这使得广志睡得不是很好。为了不丢自己的小命，他麻溜地穿好自己的衣物，匆匆地结束了此次的旅程。